除此之外，其实最近有一个事情呢，把这个中国的好朋友南韩吓到了。南韩赶快被戏言，因为呢，这个之前哦，这个韩国的外长去跟这个美国跟日本三边会谈，然后也这个美国韩国也双边会谈，连续两场的会议，哎，韩国有点出乎意料之外，美国怎么都没有跟我提中国的问题啊？听说呢，这个事情呢，在这个韩国内部舆论发酵，就是那个很多的舆论都讲说，都是这个文在寅啦，害美国现在都不肯信任这个韩国，觉得韩国绝对不会站在我们这边。那文在寅最近也很挫，开始呢慢慢要对中国喊话了。这个老师怎么看这个现象？为什么连跟韩国面前中国提都不提？这是美国的策略吗？这个问题的确对韩国来讲，让韩国人很担心，很惊的，反而毛毛的。其实。这叫我把它称为韩国的焦虑，搞了半天不止国民党，台湾的国民党在焦虑，韩国现在也焦虑。哦，换成亲中的文在寅吓死了。就是韩国怕被美国晾到一边去。哦，地缘政治的重要议题现在不跟韩国谈，嗯，他跟日本谈，跟这个台湾这边可能都会谈到，哎，台湾就当事国嘛，哈。对。现在韩国发现啊，我不是地缘政治上很重要的朝鲜半岛吗？嗯，对不对？美国现在不找我谈，那也许。我们猜测可能南韩自己也发现一件事情，就是中国市场的生意没有预期的那么好。嗯哼，现在中国的经济可能韩国企业可能在中国大陆的经营可能发现也可能没有预期的那么好，所以他现在可能有点觉醒，一点点可能想干什么呢？想脱中入西，可能想要从中国抽出来，看看可不可以回到西方国家阵营。然后这个时候发现，美国不理我了。哎，这个时候发现，所以他原来是对中国市场有期待的嘛，对，原来想要进入中国市场嘛，现在发现可能如果中国市场的生意很好的话，他没有这个就要担心嘛，他说没得惊，对吧？对，现在他为什么要担心？嗯，应该南韩的担心焦虑，应该也在侧面反映出中国大陆的市场的生意没有预期的那么好。所以他现在可能要抽出来，然后抽出来一看美国不挺我呢，对不对？所以这个南韩的问题就是在预告着说，当全世界在发现问题出在中共各种问题除了人权，除了台湾的对台湾的威胁，南海的军事扩张以外，像碳排放，中国也是那个大咖嘛，对不对？然后更不要说什么人权问题破坏普世价值，所有问题方方面面都是背后都是中共嘛，所以美国人的这个说辞有说服力嘛，美国让中共去发飙以后。证明给大家看嘛，不是我美国人说嘛，你看你们自己看啊，是这样嘛。那台湾更是当事国嘛，对不对？那所以现在看起来，韩国的焦虑对台湾有很大的警醒作用了。你讲军事靠美国保护，然后想要去中国大陆赚钱，这种墙头草政策，我之前在节目上就提到了，这个可能现在不行了啦哈。以前可以，因为以前美国跟中共是和解的嘛。对。现在美国跟中共对抗，全世界要来对抗中共的话，你再延续以前的那种政策的话，是走不下去了哈。还有一个，本来韩国搞不好以为说，现在搞不好。美国要来拉拢我，我跟这个中国很好，美国搞不好给我一点这个什么好处或什么可以谈。发现反而美国现在不跟我谈了。对对对对，所以现在美国哈怀疑，因为主要是文在寅的，文在寅的那个政策哈算是亲中，也准备跟北韩和解。因为从韩国的长期立场来讲，南韩如果把北韩统一进来的话，它既有工业又有核子武器，对，人口规模又可以到达那个7000万以上，对，所以它会变成大国，说不定将来进联合国安理会。韩国的长期有统一的这个方向啊，对，所以他要跟中国做好关系了。但是现在情况实际不对了，那成龙的例子哈，其实有一个东西我们要讲一下，就是中国大陆都知道，会从大陆去香港的那种人，都是看破共产党的，还是被共产党迫害的，所以中共对香港人完全没有期待。他知道他没有办法说服香港人来支持中共嘛，所以干脆对香港人就是要下狠手嘛，因为他知道，所以呢，台湾的国民党人以前是中共对抗的对象，对，你现在好像做出亲中投共的言论，你将来的情况会比成龙更惨，不但用完即丢，中共不信任你啦。所以以前国民党投降的部队被毛泽东派去打韩战嘛，就是用韩战消耗掉嘛。以前打古宁头战役的话，那些部队听说也是国民党投降的部队，被你说你投降我了，我现在叫你去打，你打不打？你不打的话，对不对？就是假的嘛，对不对？所以投降中向中共投降的国民党的军队就执行命令来打国民党的以前的老同事了嘛。所以呢，用完即丢嘛。所以成龙是个好例子。现在台湾国民党里面这些焦虑哈，这些怕自己在台湾没市场的人，反而越亲共越糟糕了哈。就这样子，就是他们很焦虑了哈。那所以现在从 G7 的会议，
把很多问题都点出来，其实就是把原来美国跟日本谈的那个美日声明现在搬到欧洲嘛，想不到欧洲接受了嘛，对，因为这个问题很清楚，很有说服力，那所以这是第一个嘛，第二个就是说我们现在看到美国跟韩国对谈的时候，对不对？那个韩国现在已经发就是担心美国会认为韩国不能共享那个安保理念哈，对于中国的这个威胁看不到看不透哈，还想从中国那边得到好处。那韩国这个焦虑来自这里，怕被美国判定为你是一个坏孩子嘛哈。另外一个议题的话，就是那个吉里巴斯这里哈，原来吉里巴斯跟所罗门群岛原来是跟我们有邦交，前年下半年的时候跟我们断交。注意这个地理位置，吉里巴斯这个位置在第二岛链、第三岛链之间。好，他已经，所以中共想在这里哈，那个比如说长期租借99年弄一个军事基地，那被描述成海岛的航母啊，好像一个海上的一个航空母舰。问题是大家知道，航空母舰是给战斗机停起降的，所以呢，这个地方如果盖了机场，海军来停靠，空军的那个长城轰炸机还是战斗机来这边停靠，它才有军事价值嘛，哈，这样。那可是问题来了，这个地方对夏威夷、对美国加州来讲，够近了，所以呢，现在要问第一个，中共有没有长城轰炸机，像美国 B1B 这样可以长城飞行加油，有没有？没有的话，你就像你这个辽宁号航母，你没有战斗机起降，你光这个航母没有用了。对，没错。然后呢，这个如果有的话，我们想分成有跟没有，这个有军事价值跟没有军事价值。如果有的话，表示中共直接跳过第一岛链的台湾，第二岛链的关岛、帛琉，直接切入第二岛链、第三岛链这边，那表示第一岛链不但被突破，而且中共还可以抢占第二岛链、第三岛链，那整个西太平洋就被切掉了。所以美国来讲，这个不可能接受啊。然后呢，这个吉里巴斯这里那个范围很大，它有好几个群岛，上面这个马绍尔群岛跟帛琉这两个是跟台湾有邦交的，所以我们经营南太平洋、中太平洋这里的岛国的话，其实也是在提供美国侧面资源，就是守住这个第二岛链、第三岛链这一块这个地缘政治的重点地区，我们不要让中共在这里变成海外的军事基地，然后是不但对台湾自己有影响，对美国也有影响，所以呢，这个地方有地缘政治价值，但是我估计美国不但不会接受，而且中共其实也还没有那个能力，真的说把什么一流的战斗机、轰炸机到那边去部署，对，中共现在还没有这个。